Ah, Belle. Ah.然后本来今天早上是很早就想来看贝尔的，但是早上起来晚了，就是没来得及，最后这么晚才看到贝尔。然后贝尔不要太辛苦，好好休息。然后今天给贝尔戴了一个这个蟹堡王的这个帽子，就是在远方的有个叫比奇堡的地方有个海绵宝宝，他做汉堡的，他戴着这个帽子，你看我脑袋上也有一个。然后贝尔不要太辛苦，多喝水。然后今天还是送给贝尔一首逍遥的歌曲，这么近能行吗？好了，你传播的歌好耳熟，正经我们坐一起听过，当日嫌他的长发做作，现在听起来竟然很生动，可能是时光让耳朵变得宽容。如今一个人听歌总是会觉得失落，幻听你在我的耳边轻轻诉说，夜色多温柔。谢谢贝尔，谢谢，不要太辛苦哟，不要，哎呦呦，不要太辛苦，不要太辛苦，不要太辛苦，等明天再来看你，啊，明天见，贝尔，不要太辛苦哟，啊。